Everyone, it's Cute Baby Pants. So we are back, and now we are trying to, I guess, get our way out. I wonder if we get to interact with Sparkle. But who's this? Who is that? Oh. Something we can fight. Other side. Oh wait, there's a bird. Wait, how did the bird get here? Oh. Oh dang, just make it look. Look like this part isn't concealed enough. Chirp. Return to boss rides, report this potential safety issue. Chirp. Wait, why are you in this dream world? Here?这里也是死路。你看房间的构造，不会是要我们从墙壁上绕过去吧？ Yeah, it's not like the things like we were able to before. Obtain a boogie. Approach the bubble tower and interact with it to obtain bubble charges. I got bubble charges. R. 竟然真的可以！你藏到哪里去了？随意改变梦境的重力，明明是严令禁止的。Oh, there's something that you want to fight. Oh no! 小心，米哈伊尔。米哈伊尔。I think I should do the puzzle. Can't find you. Need this one anyway, right? We could just go straight across. Should I fight him? Should I not fight him? Well, we can come back here, right? Watch, I can't go back here. I feel like I can, right? Hold on. Yeah, I could probably come back here later. This is the real dreamscape, right? When we were jumping on the express, this is what we saw, basically. That's what I'm assuming. Ah, the thing's guarding this, and it's... Okay, this is okay. I wanted this. Who's he talking to? Oh wait, boss red is coming. Boss red is here. Chirp. I was caught for slacking off. Better go back first. What's on the other side? Hold on. Yep, there's always treasure. Treasure. I think it's a sadness to us, right? 我好像能感受到其中蕴含的情绪。 迷茫、畏惧、悲伤，以及微弱到几乎无法感知的视死如归的决心。为什么突然来这里？
talking to him. Is that the clock? Oh, I can't avoid this forever. No, I just don't want to fight. I'm so lost. Mihaya. Am I going somewhere? Well, hold on. This is the exit, right? Investigate. Wait, there's a bird thing. What? Oh, there it is. I was like, where's the bird? Every bird halt at the most exciting spot. That's the essence of standing guard. Chip. This lampshade is the most fitting spot for me. Chip. Time for a break. Chip. Such as things happen. Chirp. No matter what, I still have to return to Boss Fred to validate this chirp. Boss Red. You never thought you'd seen a convincing, fiercely gaze from an origami bird. All dressed up carrying weapons, sneaking to Clocky's home without permission, chirp. Boss Stone's Clocky, watch this. Blast you, watch this. The galactic baseballer clashed with the crimson doorkeeper bird for 300 bouts and eventually narrowed the edge out of the bird, half a baseball bat. The origami bird paused breathless. Dear good galactic baseballer, I'm upset about it, but you did defeat me, chirp. Before you make your final blow, I have a last question. At every entrance and every corner blasted, I was dispatched versus Sand Gardener for Boss so Slacky. How did you get in, chirp? Maybe the others are just slacking off? Oh. Huh, could it be? It's the galactic baseballer. A new villain has a third in Dreamville, chirp. You got Clocky's favorite silk scent. Are you really Clocky's friend? You should have said so earlier, chirp. Clocky hasn't been home recently. It's just me patrolling last, chirp. Yet they didn't see the guest who snuck in. What embarrassment. Help me recall them. Sure. I mean, we did bring some back. Thank you.
So I sweated out for a bit, but I did the puzzles, but okay, now we are here and finally can do this part. Wishes were a little bit more challenging. 墙壁消失了，感觉应该快到终点了吧。 Are we close to yet? ，只有一个宝箱，好可疑，要打开看看吗？是你的，有我在。 怎么回事？灯怎么全都亮起来了？好吓人！不过，这里居然有这么多扇门，我们应该能从其中一扇离开这里吧 ？We're stealing. Unknown. Does it matter? Oh, I see. 一模一样的房间。 Help me. 救命！救命！ I'm assuming it's this one? <音>又是这样。不对，难道…… Get him. 不能打开盒子。 Oh no, we opened the box. Oh, there was a bird here. Crap. 糟了，最开始的门是哪一扇？ Give me. Save yourself, okay? This is gonna suck. I like should have chosen a different scene. 这是什么怪物啊？ Oh, okay. 天，周而复始，慢慢来。本质如一，生命的美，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Yeah, I'm glad I chose an okay to the right team. 乾陵，博士。天魂。 So it's basically like, what is it? 生命不止呼吸，周而复始。 I don't know what that is. Is it like a bug? 我本不欲使用天魂灯。他和一路上遇到的那些好像，这些怪物就是家族在隐瞒的秘密。Are these all bad emotions? 王道之名，冰雪铸成此制，永不终结。 值得研究。Oh, I see. 本质如一。我前来送行。Oh my god. 我能感受这股躁动。永年非终焉，逝者在。He like one shot. 生命里的每一片。 So you get captured by the memories? 你们选错了对手。就没有办法摆脱他吗？冷道之名，冰雪铸成此制，永不终结。乾陵苍龙卓士，还不能。
What? What? Huh? Oh, it's Black Swan. 如果没有掌握正确的方法，可是无法从死亡的阴影下全身而退的。放轻松，小妹妹，我是站在你们这边的，不如这么称呼我吧。译者，黑天鹅。I'm gonna die.乾陵已陷，苍龙卓世。我能感受这个造成冰雪铸成此志，永不终结。天魂崩地起。本质如一，生命里的努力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永年非逝者在临。生命里的每一片花瓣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我以冷道之名，冰雪铸成此志，永不终结。永年非逝者在临。乾陵，苍龙卓世。天魂崩地。下次再见。快走。I'm assuming she's a caterpillar, yeah. 你醒了，小瞌睡虫。看来你做了个好梦。Are you really lazy? 如何？有梦到我吗？ Sure. Are we in heaven? 欢迎来到现实。白日梦酒店，你最熟悉也是最安全的地方。很高兴你的精神状态还算正常，没有受到那片原始梦境的影响，运气不错。我知道你脑袋里有许多问号，别心急，在那之前先向担心你的伙伴们报个平安吧。Oh, I guess we have to go talk to them. How can he? 哪有这么凑巧的事？那女人绝对有问题。但她确实找到并救了他。眼下只能先听姬子小姐，你看我如约将这孩子带回来了。啊，你没事吧？现实和梦里都找不到你，担心死我了。你平安无事就好。为你介绍一下，黑天鹅小姐，流光逸庭的译者。 So you know each other? 姬子姐姐说他们是在调查梦境的过程中偶遇的，尚且只有一面之缘，但因为你，我们或许能够借此机会加深对彼此的了解呢。所以你怎么会落入那种地方？发生了什么？I guess elaborate. 所以袭击你的人是一位身穿红衣、擅长幻术、能变化成他人样貌的女性。
他名叫花火，是混入匹诺康尼的假面愚者。放心，那姑娘暂时不会再打各位的主意了，她一定自以为得逞，正不知在何处得意洋洋呢。你似乎很了解她。当然，我了解这里的每一个人。在匹诺康尼，所有人都可能说谎，但记忆不会。所以我有必要向各位澄清一个事实，花火小姐的把戏能令人陷入幻觉，但那片诡异的梦境和她无关，而是源自匹诺康尼本身。匹诺康尼本身？还没意识到吗？所谓的梦想之地，其实是家族不知用何种手段精心维护的成果，一场设计好的美梦。而他坠入的那片异域，那才是梦境原本的样子，混乱、危险、神秘，变幻莫测的迷宫中栖息着记忆的野兽。他说的没错，各位还记得入梦时的景色吗？I think it was a deep sea, right?原来每个人看到的是一样的吗？我记得，然后是一间客房，再通过镜子来到一条长长的走廊。思绪长廊，酒店的服务人员是这么称呼他的。不觉得这些风景和梦中的匹诺康尼相去甚远，却和黑天鹅小姐描述的梦境十分相似吗？的确，初见时没放在心上，但回过头看，二者的共同点未免有些多了。以及我从一些熟客口中得知，入梦后的第一站原本是梦中的酒店，但因为一些意外，酒店目前正在进行修缮。请问一栋建筑在什么情况下才需要修缮？结合下他方才的经历，答案很明了了。匹诺康尼的美梦正在沉没，变回他原本的样子，坠入深海。沉没？你的意思是，梦境世界正在瓦解？梦境酒店的遭遇就是预兆。原来如此，这样就能解释家族言语中的违和感了。倘若这一消息被外界得知，无论住客们的实际安全如何，盛会之星的名誉必然会受到影响。邪月大典将至，他们不得不隐瞒此事。住客们的安全，也许这一点也无法保障了。他遭遇的那只怪物不就是最好的证明吗？要我再提示一遍吗？他是异域迷因，暗喻死亡和谋杀的迷因，怎会出现在家族宣称绝对安全的梦里？在匹诺康尼，所有人都可能说谎，或许也包括家族自己哦。黑天鹅小姐，现状我们已充分了解了。回到你最初的提议，请问流光逸庭又是出于什么理由选择和星穹列车合作呢？请允许我纠正一下，这是我个人的请求，不代表逸庭。答案很简单，姬子小姐，我只是想做个交换，有关记忆的交换。在职责之外，我也有些个人的美学追求。我是译者，也是一位收藏家，我也想见证那些晶莹璀璨的宝贵记忆。这种想法很好理解，不是吗？而你们，星穹列车的无名客，开拓之道的践行者，我相信你们的潜质，也相信你们将在这片舞台上绽放出的独一无二的光辉。这就是我想和各位交朋友的原因。噩梦与美梦的交汇之地，作为记忆的摇篮，再合适不过了。
我明白了，但在答复你之前，我们还需要做些讨论。当然，请随意。Okay. Well, that was something. 姬子，你怎么看？他的话不可尽信，有不少刻意诱导的成分。但我会担心最坏的可能，假如梦境的异变确实存在，并且不是自然发生，而是有人在幕后推动。那么他大概率和钟表匠的邀请函有关。哎，这是怎么推断出来的？暂且不考虑极端情况，推动梦境异变的主使立场定然与家族对立，那就不外乎两种可能。有人意图引入外部势力，借机动摇家族对匹诺康尼的掌控，或是家族为了自保被迫暗中向外界求援。但从邀请函的密文和家族的反应来看，前者的可能性更高些。这也就意味着发出无名刻密文的人和梦境异变的幕后主使是同一阵营，甚至可能是同一个人。但这也不说明什么吧，只谈手法，愚者和谜语人也做得到，公司不也破译成功了吗？小三月，别紧张，这只是一种可能性。可如果这行密文不是单纯的恶作剧，而是什么人有意邀请开拓入场，我们就更没有理由坐视不管。那来说说我的发现吧，很遗憾，是个坏消息。据可靠消息称，一些人在匹诺康尼目击到了身穿银色盔甲的高大男性。我向猎犬加西打听了消息，也走访了不少声称见过这位入侵者的来宾，然后收到了这个。我发给你了，打开看看吧。能听到吗，星穹列车？好久不见，匹诺康尼好玩吗？这是那个黑客小姑娘。说正经的，我知道各位正在四处调查匹诺康尼的意向，不如说我们非常乐于看见这一幕，因为你们调查的越深入，就越有机会了解到美梦的真相。家族正在隐瞒什么，不是吗？我们也掌握了一手情报，现在我决定宽宏大量地把它与各位分享。只是可惜，美好的假期要结束了。把这段代码输进你们的入梦池，就是那个用来做梦的装置，到隐藏地图去看看吧。位置坐标都给你们打包好了，那一键复制就行。以及想必你们已经听说萨姆的事了，好好期待一下吧。那家伙性格单纯，喜欢堂堂正正的胜负，一定与你们合得来。希望各位别被他的热情压垮。啊，他让我转告各位，无法抵达的梦中剧目即将开演。加油吧，各方势力都动起来了，无名客别落后太远哦。这群星河猎手竟然在匹诺康尼也有布局，真是纠缠不休。形势很明朗了，盛会之心远没有表面上看起来那么简单。围绕着钟表匠的遗产，包含家族在内的一众势力各怀目的，彼此制衡。尽管还不知道这遗产是什么，但这场争夺战波及无辜群众是早晚的事。熔火骑士萨姆，据称此人是格拉莫铁骑的余党，先天的基因改造战士，认知异于常人，行事决绝不留余地，是不亚于卡夫卡和任的危险分子。这是一封威胁信，银狼口中的隐藏地图想必就是封锁中的梦境酒店。为后续考虑，我们确实有必要拜访一下现场。如果家族问起，就如实告知列车组在追查星河猎手，相信能得到理解。根据对方的反应，我们再采取下一步行动。看来我们达成共识了，那就回去通知黑天鹅小姐吧。 Also, like, they're having this conversation in the lobby. Shouldn't they have this in Himiko's room or something? Like, anyone can just hear them just walking past by, right? So, what? 黑天鹅小姐，
列车组愿意与你合作。在异域中，我们需要一位合适的向导。听凭差遣，不会让各位失望的。你们俩回到各自的房间吧，准备入梦。如果顺利，我们在梦境酒店的大堂集合。我会留在现实，确保各位安全无虞。如有需要，也会出面与家族交涉。没问题吧，黑天鹅小姐？看来即便我亲手拯救了你们的同伴，各位也还是很难信任我呢。当然没问题，只是有点伤害我的感情。拜托你了，瓦尔特。至于我们，就准备好一睹梦境的真容吧。看来要忙一阵子了，不知流萤回现实了没有。不对，我没他的联系方式啊，问问黑天鹅吧。喂 ，locked room. This is our room, right? Open door. 你看起来很紧张啊，是在担心那个小姑娘吗？如果有心事，不妨向我倾诉吧。这世上可没有比译者更适合做心理治疗师的存在了。Thank you for saving. 别客气，这是我应该做的。毕竟你很特殊。特殊到有许多双眼睛在注视着你。Everyone just wants to know us. 放心吧，那是一道单向门，只会通往清醒的现实。除非那女孩抱有强烈的意愿，怎么也不肯从梦中醒来。怎么可能呢？他现在一定正在酒店的某处揉眼睛呢。To be honest, I don't really like the memo. 看来你有些不太愉快的回忆呢。但显然，接下来的合作对你、对我、对列车组都是明智的，对吧？所以你可以安心的依赖我。当然，前来这里的译者不止我一人。匹诺康尼首次向家族以外的派系公开发出邀约，一听要铭记下这历史性的一刻。所以你也可以试着和别人合作，只要你看得见他们。you're not returning to your room. 不呀，我要陪你们一起入梦，免得你们受伤。反正译者也不需要什么入梦池，对吧？Wait, she can just jump in. 好呀， cool. 那就安心去睡吧，我会好好陪着你的。Okay, let's go. 欢迎来到匹诺康尼，尊贵的客人。Lie down.回到熟悉的房间了。Hey, we are back in the same room. 这边，亲爱的。Wait, there's a bird. Trip, don't move. Embracer how to improve the design. Strip on the stove is too mundane. It should be darker a little bit more, Trip. Hang on, maybe the scrum brush is pretty good. But I still like the first draft was better. Lady Vermont, what she thinks. How are you?身体没有不舒服吧？ Oh no, I feel fine. 那我就安心了。我知道你对意志比较敏感，比其他人更容易受到梦境的影响，这也是我需要特别陪同你的原因。我会略施手段让你不那么难受，别担心，你的伙伴也很安全。我在入梦前向他们两人各要了一件小首饰，这能让我在抑郁中感应他们的存在。他们已在各自的房间里醒来了，这下你应该就能放宽心跟我来了吧。 OK， 时间不等人，这就出发去大堂吧。三月的房间就在边上，
先去和他会合吧。Unless fate intervenes, she'll awaken here. Are you in there? We're about to set off. But there's no response, March. You knock harder, but there's still no response. 我知道你在想什么。很可惜，那姑娘不在里面，这里也不是她的房间。What? 从你踏入抑郁的那一刻起，现实的建筑构造便没有意义了。我能感受到此刻他在很远的地方。同样的，要找到领航员小姐所说的大堂，我们也得多花些心思。OK。这些东倒西歪的小可怜，奇怪，这里似乎还有别人的气息。是他。这怎么可能？ It's Raiden, or not Raiden, Akron. 这里难道没有工作人员吗？怎么是你们？ You know each other? 他就是我提到的那位译者。两位，寒暄暂且到此为止吧。我们先合力请走这些好客的孩子，如何？不甚荣幸。那就感谢二位帮忙了。Do we get a player, sir? Of course not. I see. 周而复始。起。总算安静了。两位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事实上，这也是我们想问你的问题。皮诺康尼坊间流传着一些蜚语，涉及钟表匠、遗产、噩梦等隐秘的话题。我好奇是谁在散布消息，就照着流言中的方法试验了下，竟真的来到了这里。你应该没有隐瞒些什么吧？隐瞒，在一位译者面前，我应该做不到这事。That's true. How about in front of me?不，我不是那个意思。这只是一种修辞。两位来得正巧，这片梦境危机四伏。既然我们目的一致，不如结伴同行吧。我可以保护你们免受伤害。在抑郁中，我也需要译者的援助。以及如果遇见家族，多一个人总能多一份解释。这你怎么看？We can trust Akron. 谢谢你，真的很感谢，也很高兴能再次与你同行，黑天鹅小姐。但愿如此。 Wait, did she just want us to travel with her only? And no one else?
we go to the lobby, will we see Sarah? 这间房间怎么上下颠倒过来了？抑郁的样貌无时无刻不在变换，看来我们得想办法走到天花板上。我们现在就在天花板上。荒泉小姐的话不无道理，无论如何我们得登上悬在头顶的那个平面，当然绝不是抱着柱子上去。我来为各位传授一些在抑郁中行动的小技巧吧。如何？能感受到一直在你身边流淌吗？接下来找个合适的位置，试着走上墙面吧。Like here? Like where? Oh. 成功了，居然真的可以。对于译者，这种程度的抑郁不过是孩子的游乐场。走吧，我们从正门离开。I'm just getting all the basic treasures. Charge up, and then 这里是死路吧？拭目以待吧。得心应手，不是吗？你很有记忆的天赋哦。Bountiful treasure. Pass. That was where we were earlier. And then, going here.Did I miss any birds? I don't think so. Oh, which one's this one? I see, it's this. Well, at least I unlocked it. That's what matters. Then, sticker.我们到了，这里有座电梯，和大堂的一模一样，乘坐它应该就能到目的地。但前方的抑郁似乎被严重扭曲了，各位小心为好。Did we go here? Oh, I see, it's a lead thing. It's okay, I'll come back to those things.我就说没那么简单。这是哪儿啊？ Where are we? This is like a long ass hallway. It's hoping there's still 这扇门也上锁了吗？这样下去没完没了，还是让我来吧。She's searching the room. 这片抑郁有点过于扭曲了。我得采用些不那么优雅的手段。二位，请给我一点时间。有了，我能看见这片梦境的中心，还有家族的人，还有几个身影在摸索着向前。看来你的朋友也不太顺利呢。一个，两个，三个。不对，三个，还有第三个人在寻找去大堂的路。Wait. 等等，这是 How did she get the 是之前和你在一起的小姑娘。Wait, when did she get the code? Wait, what? 我不明白，但
意义中有熟悉的影子，和他给人的感觉很相似。他有什么一定要深入梦境的理由？他是在奔跑吗？不，奔逃。他的身后似乎有什么。不好，各位，我们得加速了。Oh God, we have to go help her. Wait, what's this? Jigsaw? 情况紧急，我只能破例用些手段，带你们一同穿过抑郁。我从抑郁中采撷了几缕他的思绪，这能帮助你们对他建立印象。现在，牢牢抓住这些思绪，在脑海中把它们整理成型。刚才，我捕捉到了一些非常熟悉的记忆，出现在这里的老朋友不仅有他，还有你们遇险时现场的第三者，那只抑郁迷音，他也在那里。快走，穿过这里。She twisted the rules for us. Okay. Oh no. Wait, so she just came in here by herself? But did she know the coordinates and everything? The gate shuts. Your thoughts stir in swirling current and pulled along, descending the deep abyss, sinking. When the hatch opens again, what sights will you behold? Perhaps no one can provide an answer.Indescribable fluid darkness flows from your chest to your throat. Suffocation engulfs you from within. Then a voice emerges. 我梦见一片焦土，一株破土而生的新蕊。它迎着朝阳绽放，向我低语呢喃。人们为何选择沉睡？我想。是因为害怕从梦中醒来。小心，附近有危险的气息。各位，保持警惕。Hey, it's a ladybird. To our hotel. Yep, Jeanswell. Look at the lives of Sherwood. Asked Stone recently to worry about the birds. Okay, let me help you look for them.This is part of the hotel. Wait, she's there.没事吧？哦、oh, ，Can you die in a dream? Is this a dream? 看着我，冷静些，深呼吸好吗？我来吧，放轻松，你会没事的。Wait, is she really dead? Or is it just in the dream she's dead? 我得离开一小段时间。死亡还在游荡。我必须亲自去确认姬子小姐和三月七小姐的安危，并给予提醒。她就拜托你了，黄泉小姐。
happen. 发生这种事，我很遗憾。我太过专注于那女孩，却忽视了。是因为我的犹豫不决，让她送了命。对不起。No, no, no. It's not your fault. 但如果那时我选择拔刀的话，对不起，我别无选择。The party's figuring out what happened. Yeah, what happened? 会的，我们会的。但时候未到，在巡猎之前，我们应当擦亮眼睛，思考真正的敌人藏身何处，以及如何与之相抗。不要让伤痛左右你的想法，维持自我，你才能走在正确的路上。曾经也有人这么告诫我，对待敌人无需怜悯，那是对自己的残忍。但你必须要认清谁才是真正的敌人，以及你要明白挥出那一刀的意义和代价。这是一个身负累累血债之人能给你的唯一忠告。二位，我回来了。妻子小姐有话想对你说，有坏消息，也有好消息。所以我要受姬子小姐之托，带两位返回现实了。很高兴看到你一切安好，我们出发吧，到安全的地方再谈。黑天鹅小姐，你不打算开个传送门之类的吗？我不建议这么做，她的精神状况尚不稳定，得尽量避免刚才那种粗暴的移动方式。以及在撤离的同时，我们还能为刘英小姐做更多事，不是吗？这附近还残存着一些她留下的痕迹，在他们彻底消失前，让其成为你们的记忆吧。如果能顺路开展调查也好。出发吧，我们得另行他路。抱歉，可以再给我几分钟吗？我还有件未完成的事。You see her pause, lips purse, eyes downcast. After a moment, she hunts down, as if gathering something with her hands, and rises again. 愿死亡结束你漫长的梦，引领你归还清醒的世界。我们走吧。这个方向，请跟我来。I'm sad. Do you die when you die here? Do you die for real? Oh, let me pull out this bird. It seems like you do die for real then. I guess you do die for real.There's a lot of music in this quest, or this area. Is that a bird? Shall we talk about Lady Vermin, Professor Owl? Clocky, we can talk about anything. Hang on, look at the time. Gotta get back to the big tree. Chirp, please give me a call whenever you're free. Why did the...
is still in shock that she died. Or someone died. 夜之中突然出现了少许。 这里到处都是烧焦的残骸，还残留着些微火星。始作俑者大概率还没走远，看来我们得暂时放慢脚步了。哦，诶。The remains of this creature bears narrow, deep incisions with evident traces of charred and inflicted intense burning. Feel sparks dance and flicker within, resembling shelter spark departing. 看来这只怪物死于某种热能武器。 A dramatic weapon. Dramatic? Black Swan? 竟是些燃烧的记忆，在这片深海中尤为突出呢。 Means of this creature pierced by an unknown weapon, those inner tissues that have been seemingly evaporated due to intense heat. You're not approaching any. 看来这只怪物死于某种高热反应。 Hyperthermic reaction. Is that Sam? What do you have to say? 小心，这些痕迹是刚留下的。那位不速之客还没走远。 有我在。 The surface creature remains appearing unremarkable, yet your hand grazes its searing heat transfer to your fingers and sends you a jolting back as if struck by electric shock. Without a doubt, a fierce infernal rage is within remains, desperately longing to break free from its confines. For the sake of your safety, it's best to keep your distance. 不对劲，这些痕迹都是前不久留下的，有人刚从这里离开。 会和方才的事有关吗？仅凭几条线索，我也很难做出推断。听听你的直觉，毕竟你说过，记忆不会说谎。从这些残骸的记忆来看，那人身材高大，比成年男性还要健壮许多，手段干脆利落，都是一击毙命。也许是雇佣兵，或者杀手。 他是从大堂那一侧的门进来的，朝着酒店更深处前进了。既然如此，他应该看到了此前发生的一切。收回前言，我们得尽快赶去那片烙印了流萤小姐身姿的异域。以这位朋友的做事风格，如果他的目的地也是那里，现场就不会留下任何线索了。二位。 走这边，我尽量为你们创造平稳的捷径。Stable， 看，离开大堂，结构就变得紊乱了。穿过那条走廊，小心，别惊动了迷音。Do not alert the 迷音。这可真是。 灿烂夺目。哦，就是这个房间吗？是，准确的说，在正下方。Right below. Right below. 就是字面意思，正下方。二位虽然不能像译者一样直接穿过物理结构，但我想到一个好办法，能让你们安全无虞地抵达这个房间的正下层。 很简单，看见这盏大吊灯了吗？接下来，我们要制造一些符合常识的小动静。还记得先前是怎样教你的吗？感受意志的流向，走上墙面，然后靠近的。看。 一根孤零零的链条，和他打个招呼吧。看，很符合常识，也很简单吧。
was it very much common sense? 我们要从这里跳下去。放心，我会稍加操作，将梦泡堆叠在一起，为各位安排一场舒适的软着陆。来吧，准备好。真的平安落地了，这还真是神奇。没有译者陪同，不要擅自模仿哦。那么，也请这些闻风而来的好奇孩子打道回府吧。本质如一，有趣吗？冰雪铸成此阵，恐怖终结。Monsters。So are they basically like delivery service people?卓氏，这样就不会有人打扰了。来，我可以为你们表演一个小魔术。Hold on, I want this sticker. Is there anything here?I don't know, I just want to make sure. Is that a burp? Is that a burp? Okay, what are you doing, Chirp? I'm supervising everyone's bird, Chirp. So annoying. Okay, please can you help me warn her dear guest to file a complaint? Is there any other bird? I don't think I got all the birds, because I definitely missed it when we were fighting earlier. 准备好了吗？小心别发出惊呼哦。这是流萤。没错，是这个房间留下的有关他的记忆。地面的轻微震动，屏幕中闪过的倒影，意志的流向，我将它们汇聚以片段形式复现了出来。至于上下文，就需要我们稍作整理了。快去吧，进行这种规模的记忆复现，对我的消耗也是很大的。Wait, so what? 同时和他遇见的那个东西，如果我没猜错，他一定和钟表匠有关。他提到了你的名字，在背后也这么称呼。看来你们的关系确实不错呀。他似乎在和什么人分享自己的发现，而且和钟表匠相关。他还不知道自己会成为受害者。Yeah, who is she sharing her things with? 如果能再来一次。他盯着这些屏幕是在照镜子吗？再来一次是什么意思？ Okay, I guess it's her. 我们出发吧。我们？他身边还有其他人吗？情况开始变化了，似乎那位同行者背离了原先的计划，或者从结果而言，这才是那个人真正的计划。姐姐，为什么他被什么人逼迫着走了这边？而且机甲，耐人寻味的说法。
我记得猎犬家系在追捕这么一位罪犯，身穿银色盔甲的高大男性。Oh, I should have clicked on that too fast.从这些只言片语推断，流言的同行者中途背叛，把他一个人关在这个房间，而自己不知所踪。为什么？他说过，这场交易和钟表匠有关，涉及钟表匠就会触碰许多人的底线。也许是想要侵吞遗产，也许是为了让知情者再少一人，也许是因为这片异域中隐藏更深的秘密，而为了钓起大鱼，需要福尔。你的意思是，流萤？这只是一种最坏的假设，但不妨想想，如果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就在附近，他为何会放任我们四处搜查？除非他还有更在意的事，需要。或者说正在确认他没有别的路可走，只能从侧廊离开。 OK, wait, there's a bird right here. 从这些只他说过，也许是你的意思是，这只是一种最坏的假，除非他还有。 OK,Okay, so is it Mecca? 这里竟然有路。变幻莫测的通路，指向游荡的异域迷因。他完全迷失在异域中了。I guess she wasn't traveling alone for a while. 余音不绝，是你带的。是出口，沿着这边应该能离开。可惜这条路最终通向死亡的巢穴。哦、oh. ，This is 总算回到大堂。他以为逃出升天了，但 Wait, what's that? Oh, 然后就是结局了。各位，那边。Over there? Over where? That huge gaping hole, right? That thing.VIP 4 No, we don't need to go there. 看来有人恭候多时了，终于打算走上台前了吗？星河猎手萨姆。Oh, wait. So was it him? Was he the one who killed her? Or it was her partner, right?小心。一个寻海游侠，还有译者，就此离开，没人会受伤，否则你们都会死。Wait, what about me? You didn't say anything about me. 侦探游戏结束了，你们不该出现在这里。安博取的必将偿还。万物本质如一，慢慢来。Wait, why didn't he say anything about me? 本质如一，生命里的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He didn't say anything about me. 永年非逝者在临。我本不欲使用。Let's see. 天哪！
开始清扫。你们选错了对手。Well, it's too late now. 我不能支持这个作用。乾陵苍龙卓氏，天魂奔涌。我将点燃大海。值得研究，周而复始。I see. 我能感受这股躁动。That's gonna hurt. 等回到现实，记得告诉所有人，是星河猎手送了你们最后一程。荒丘负担，小伤而已。永眠飞主，逝者在临。他 someone like you。本质如一，生命里的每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我前来送行。灭女儿，开始清扫。我以朗道之名，冰雪铸成此制。永不终结。乾陵苍龙卓氏，天魂奔涌，起。优美的姿势，周而复始。你们选错了对手。百花盛放，无需紧张，偿还吧。永眠飞，逝者在临。做好觉悟吧。生命不止，生命里的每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Wait, what? 既然如此 ，What？ 把这片舞台留给他们吧，亲爱的。真是演了一出好戏呀、啊。辛苦你了，译者，非常精彩的驱虎吞狼。乍看到游侠和猎手齐聚一堂的时候，我可是心里一紧呢。没想到你能成功挑起他们之间的斗争。按照约定，我把这孩子带到你面前了，交易完成。But that's on you. So many click. 看来我们的无名客朋友还没搞清楚状况。没事，我来为你解释一下。总的来说，朋友，你得谢谢这位小姐。她非但没有算计你，恰恰相反，她救了你。从那位巡海游侠的手中，对了，我就喜欢这种大吃一惊的表情。朋友，现在让我们打开天窗说亮话吧。这个名叫黄泉的女人，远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什么巡海游侠？她是一位令使，她带来死亡和终局。Wait, what, what? Wait. Huh?Huh? Huh? Wait, no way!
现场？什么现场？哦，不会吧，我的天，这下更有意思了。给你来点公司的料吧，朋友。你知道明火大公陀菲特的阿弗利特吗？Yeah, we've kind of fought him before, right? 可以啊，不愧是你。那就长话短说。这位明火大公是来自陀菲特的火魔，一种元素生命。据说出生还和某位天才有点关系。他和党羽组成永火官邸，是纳努克为恩主，实际是受这位大公领导，四处烧杀掳掠，践行毁灭的意志，甚至连其他泯灭帮也不放过。也不知家族脑袋出了什么问题，又或者有人从中作梗，这帮家伙竟然也收到了邀请函。永火官邸当然不会拒绝，来势汹汹，是要将盛会之星烧作一片火海。但不用担心，他们不会赴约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阿弗利特死了。Wait, what happened? 他们在赴约途中覆灭了。凶手以一种神乎其技的方式将阿弗利特残忍杀害，劫走了泯灭帮收到的邀请函。永火官邸也分崩离析，作鸟兽散。而这之后，一位神秘的巡海游侠抵达匹诺康尼，靠一只八音盒入住了酒店。还需要我继续说下去吗，朋友？Wait, so it's Akron? 巡海游侠神出鬼没，彼此之间也往来甚少。这件衣服太好穿了，只要他不松口，根本死无对证。公司是有办法追查，但也需要时间。所以，朋友，该你做出选择了。你可以现在立马头也不回地离开这里，永远放弃接近真相的机会。与之相对的，你也可以接受我的邀请，并得知一个事实，一个足以颠覆匹诺康尼的事实。我需要你的帮助，所以会等你，但也不会等太久。准备好了就跟上来吧。至于要不要和我合作，等看过那事实后再做决定，也不迟。黄泉是某位星神的令使，杀青的话真的可信吗？但他也给了我选择，也许我得再和黑天鹅聊聊。表情像是受伤的小动物呢。你还肯和我谈谈吗？我依旧愿意当你的心理治疗师。Wait, you betrayed me? 我承认和那位先生做了交易，把你带到他的身边，但这里同样是安全的地方。他需要你，这是收复匹诺康尼必须的一环，而我认为他有潜力，也能助我收获独一无二的记忆，便答应了合作。在匹诺康尼，所有人都可能说谎，当然也包括我，这点我无可辩驳，也不会奢求原谅。但还记得吗？我也说过，我相信你们的潜质，这句话绝无半点虚假。一挺想见证星穹列车开拓银河的未来，而我会将这些回忆一一珍藏，所以我没有伤害各位的理由，反而会继续帮助你们，前提是你们还愿意。 Okay, can I trust? 我的看法或许会出乎你的意料。在我看来，他是个值得信任的人，不为别的，只因他是个优秀的商人。在这茫茫寰宇中，
没有人比商人更注重诚信和契约，但你也要当心，尤其在与他们订立契约时要多加留意。在契约之外，他们不会考虑你的权利，为了最大化自己的利益，他们可以无所不用其极。 OK, so who do you think is the mastermind? 我依旧认为刘莹小姐的事如我们推测的那般，和星河猎手关联更深。但你也听到了，沙鲸指控了那位游侠，虽然不知他为何会做出这种判断，但他有公司的情报网，看法值得深入讨论。以及我也认为黄泉小姐有所隐瞒，不应该说隐瞒了全部的事，这是在此前的一次邂逅中我意外得到的收获。关于泯灭帮，我也能证明沙鲸所说确有其事，也因此在这场金色的宴会中，他是我最关注的舞者。 Are you willing to bring me out of the summer zone? 我非常愿意，但现在还不是时候。我知道你很疑惑，也很悲伤。无论那女孩是谁，一个活生生的人，一段不应结束的记忆就这样被抹去了，仿佛溶解在水中的泡沫，烟消云散。无论如何，我希望你信任沙鲸，或者更多的信任我，去看看他口中的事实，这能带领我们走向匹诺康尼背后更深的秘密。我会保护你，等从他手中获取了更多信息，我再护送你回到同伴身边也不迟。而为了真相，以及制止更多无谓的牺牲，这是最正确的选择。他或许有这个打算，但我不会。一听的视线无处不在，如果他想对你动手，就得做好与异者为敌的准备。这点我已经提醒过他了。接下来我会以魔鹰形式陪伴在你身边，以备不时之需。出发吧。 OK, well, I guess that means we do have to trust someone, but I don't, I have such mixed feelings. 去见沙鲸吧，或者我还是可以选择拒绝。Yeah, but I don't think I really have a choice. I feel like all the games I've been playing, they always give me this false sense of choice. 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对了，那位译者，算了，我不多问了。毕竟我说过，你可以和同伴商量，也可以反过来利用我，我很欢迎，因为这也是在向我展示你们的价值。我从不做赔本买卖的。希望各位朋友别让我失望。来吧，这边请。 Yeah, he didn't really give us a choice there. 哎，对了，好像那之后我还说了什么，是什么来着？啊，似曾相识的走廊，似曾相识的房间，还记得吗？我们上次见面就是在这地方。Just in case. I guess, are you not gonna go in first? You want me to go in first? 我们到了，就在这扇门后。屏住呼吸，拭目以待吧。Okay, take a deep breath and get ready. 我可算想起来了，朋友。那之后，咱们玩了场愉快的游戏。看，此时此刻恰如彼时彼刻，不是吗？我完全想起来了，那个时候我是这么对你说的。看吧，朋友，游戏已经开始了，和我做笔交易吧，你无法拒绝。
没有理由，也没有余地。Wait, what happened to her? 哥哥，我回来了。欢迎回来，演出准备得如何了？还好，放心。还好？这可不好。你是家族的骄傲，别让那些多余的情绪影响你完美的音乐。我知道了。哥哥，你看起来有些消沉，发生什么事了？是那些收到钟表匠邀请的宾客吗？是啊，我收到了报告，死亡带走了他们中的一些人，或许是受人指使。啊，抱歉，我忘记你才刚回来，应该不知道这件事。不知从何时开始，名为死亡的梦魇在匹诺康尼降临，他对人进行无差别袭击，将精神的死亡平等地带给了所有人。但家族构建的美梦中，任何不幸都不应发生。它严重破坏了梦境的秩序与和平，多么可恨！既然发生了这种事，那是又有人遇害了吗？共有两位，一位偷渡犯，以及你。可以了，愚者，你的作为令我心寒。你很敏锐嘛，鸡翅膀男孩。斜月送诚不我欺，愚者的言语起头是愚昧，末尾是奸恶的狂妄。请回吧，他的梦境不欢迎你。哎呀，别板着脸嘛，还一本正经的引经据典，干嘛这么严肃？我只是想问问，事到如今，家族还不打算出手吗？你那可怜的妹妹已经牺牲了，你难道就不想为她报仇吗？尚不是时候，等到了命定的日子，我必按正直施行审判。厉害呀，这你都能忍，真是个冷血的家伙。嘿，我们说不定很聊得来哦。要不这样吧，我可以带你那位妹妹出席各种场合。你肯定也不想让人们知道血月大典已经无法举办了吧？家族自有安排，别再用你那诡诈的舌头玷污我亲爱的妹妹，愚者。好吧好吧，我只是想说，如果你需要，我随时都可以帮你哦。谁能拒绝一位在鸡翅膀上打钉式的男孩呢？不必了，凶手已经在他的光照下露了马脚，用不了多久，他便会因自己的计谋跌倒在地。若他不回头，那他的刀必磨快，弓必上弦，使恶人施加的毒害临到自己头上。等到那时，那不敬爱神的外邦人便知道自己不过是凡人，要坠落到阴间去，而我将成为他的尖兵，亲自为你报喜，钟表匠。Oh, you got a light cone.
excited for a bit. Oh! Wait, let's check the messages. Okay. Well, I'm getting the view here. That was a lot to take in, but we're done with the Trailblaze mission. I can't wait for the next installment. I think I need to rewatch my playthrough and everything because I got like really confused through like half of it. So I was like, wait, what? I'm like pretty shocked with some stuff, but I'm excited to learn more about Sparkle and everybody else and like what happened to like Robin and stuff. But see you guys in the next one. Bye!